来自华联副理的潘雨晴是台湾茶香水的创办人，多次在国内外举办气味展均获得好评，不仅得到国际香水大奖，还被日本媒体誉为天才气味设计师。不过他跟许多在外打拼的游子一样，每次回到家乡，见到当地人口不断减少与老化的景色时，感触很深，因此决定以专长调香为出发，结合地方特色调制一款属于富里味道的香水。来自花莲富里的潘雨晴是台湾茶香水创办人，多次在国内外办理气味展都受到好评，不仅得到国际香水大奖，还被日本媒体誉为天才气味设计师。不过他跟许多在外打拼的游子一样，每次回到家乡的时候，见到当地人口不断减少跟老化的景色时，感触很深，决定就是把富里整个的气味融入在这一支香味里面。那它最特别的是它有稻草原精，稻草的原精其实在调香用的原料上面它取之很不容易，然后这是最独特的地方。那我们也用了就是最珍贵的乌木沉香，让整个的气味让它更高级。那里面一定还有稻谷啊、稻仓、米仓，刚刚总干事有提到的气味。潘雨晴说自己趁两年疫情期间回到家乡，了解曾经熟悉却又陌生的地方，除了结合稻米、稻田跟稻草属于富里的特色，研发富里友人气味香水。再来，富里是我的家乡，所以它离我越近，所创造出来对我来说的困难度会越高。那大家可以静下来闻一下这个属于富里的香味，富里香。即将在中秋节期间举办富里友人艺术季，并且邀集了20多位台日韩籍艺术家在现场闻香创作，让富里成为有独特香气的艺术之乡。记者高双双富里香采访报道。